咋呼，好样的。哎，野鸡蛋。旺仔，哎，爹，你看，呵呵，哎，打得再多再好，也是赵百万家的，明天再送去吧。你醒了，姐，现在就走吗？看你急的。吃完饭再走。哎。快吃吧。哎。旺仔，你给小琴带点什么去啊？你猜。我猜不着。你看，野鸡蛋，小琴最喜欢吃的。呵呵，我们不能想法把小琴赎出来吗？看你净说傻话，哪来的钱呢？你娘过世的时候欠下的债到现在还没有还清呢。哎，小琴这孩子也真命苦啊。爹，你还是把小琴叫出来吧。怎么了？我不愿意进赵家的门。哼。小虎，去。拿好了。小心点啊。哎，管家点个数吧。怎么老爷要过五十大寿了就送这么点儿？打不到啊。拿后院厨房去吧。
张老幺。啊，管家，什么事儿？告诉各乡士绅，益阳那边方志敏领头造了反，老爷过生日，县太爷要亲自来祝寿，共商防乱大计，请他们务必光临。咦，大伯。哟，小琴。大伯，你来了。大伯，旺仔哥呢？在外边等你呢，快去吧。哎，三虎，三虎，你好吗？我真想你。小琴呐，快带三虎去吧。哎，三虎来。旺仔哥，旺仔哥，旺仔哥。谁打的？少爷。赵玉堂。去你们那玩了，那赵家能答应吗？哎，这阵子去才好呢，我们山里啊野果子可多了。你们那真好，山上有好多好多的花，树林里的小鸟叫得可好听了。啊，对了，还有小松鼠。你喜欢小松鼠？嗯，那我抓一只送给你。真的？猎手说话从来都是算数的。那太好了。小琴，叫你洗衣服，你怎么在这玩？你是想挨打了？不许欺负人。她是我家丫头，打死与你不相干。你敢？嗯，告诉我爹不让你家看山林，还不快洗。哎呀，我的棒槌呢？好啊，衣服没洗成，倒把棒槌给丢了。哼！三虎，去把棒槌捡来。呀！谢谢你。把这狗卖给我吧。卖给你？啊，你就问他愿意不愿意。三虎，到我家去吧，我给你肉包子吃。哎呦！找是小松鼠，三虎，走。
爹，我和你一块去赶集。你不是要给小琴抓松鼠吗？答应你的事就应该去做。那你可早点回来。哎，三虎，把我烟袋拿来。哦，赛虎，别动，别动，不许乱动。往哪儿跑？少爷喝醉了，快去伺候一下。嗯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听见没有？去。
少爷。把这个给小琴送去。少爷怎么样了？醒了，好点了吗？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拿扫帚来收拾！你再躺会儿吧，屋里臭死了，到外头透透气儿。谢了，小琴，我要回去了，快叫赛虎出来吧。哎，下你可跑不了了，少爷。嗯，少爷，这狗是旺仔哥的，跑到我家就是我的，谁让你替他说？还不快去打扫屋子！讨厌！小丫子，快走开！看什么？快走，快走！
吃吧，吃。吃吧，吃。啊，我就不信他真不吃。赛虎，这是肉包子，吃吧。吃。吃，来。你不吃啊，我吃。真香啊。吃一个吧，吃吧。吃。哎呦，少爷，少爷，这来来来，没摔疼吧？来，我叫人宰了你！少爷，别生气了，狗嘛，多养几天就听话了。哎，少爷，少爷，老爷叫你见县太爷去。嗯，怎么了？就是该死狗。算了，走吧。好了好了，老爷一会儿等急了。赛虎，赛虎，拿着呢。你捉它干什么？怪怕人的，快扔了！你不是喜欢钓鱼吗？鱼最爱吃大青虫了，真的，真的，谁还骗你？上次我洗衣服，看见有人用大青虫钓了这么大一条鱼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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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好了！钓鱼，我们就不能摸鱼吗？凭什么让我们走开？这河是我家的，那赛虎也是你家的。他跑到我家就是我的。你的脸皮比牛皮还厚。什么？你敢骂我？就骂你了！你不要脸！我看你是骨头发痒了。你的骨头才发痒呢！你得等着我去揍你！有本事你就下来！你上来了呀！你上来！你上来！你下来！你上来！你下来！我看你就不敢了，你就不敢，你下来呀，你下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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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哼，别敢，别不许帮忙。那好，你们都上去。就下，哎，少爷，别湿了衣服。快点，过来呀、啊！
等着，快，我来了，你小心点。你放不放萨胡？你先放了我。知道我的厉害吧？知道了。还敢不敢欺负人？不，不敢了。哎，让他叫声旺爷爷。哎，叫不叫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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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旺爷爷。放你回去，我扒了你的皮！哎哎哎！
堂，一堂。赛虎跑了算了，我想办法再给你弄条更好的啊。不，我就要赛虎。嗯。我看这样吧，我们把小琴关起来，放话出去，就说不把赛虎送来，就拿小琴治罪。那行吗？哎，小琴他爹在世的时候和旺仔爹是八拜兄弟，他准得乖乖的送来啊。大虎，你好好在家休息，我给你采药去啊。旺仔，旺仔，哎呀，孩子，旺仔，旺仔，旺仔，爹，孩子，伤在哪儿没有？没有。
你呀，这狗都成了你的命了。爹，它不是狗，它是赛虎。好，赛虎，赛虎，给。赛虎倒争气了，只怕赵家不会罢休的。哼，有本事啊，叫他再来。呵，爹，爹，赛虎的伤不要紧吧？赛虎的伤倒是不要紧，我担心呐，小琴要遭罪了。小松鼠，你想爹妈了吧？我也没有爹妈了，我不留你了，你走吧，找你的爹妈去吧。走吧。
赛红，怎么了，赛红？爹，快起来，快点！哎呀，是小琴啊！小琴，小琴，小琴，孩子，小琴，旺仔，走。哎，对不对？哎，疼吗？旺仔，轻点。哎，睡吧，啊。看看，有人来了。大哥，小心，别哭，别哭啊！啊，我怕。别怕，别怕，有大白在呢，别怕啊！爹，别哭，跟我来。去！起来，起来！管家，怎么回事啊？哼！老实说，小琴是不是跑到这儿来了？小琴？没有啊。走。管家，没有啊，把狗带走。哎，管家，你凭什么带我的狗啊？凭什么？你儿子打了少爷，还让赛虎咬了老爷的看家狗。不对，是赵玉堂要抢我的赛虎。去。
抢你的赛虎。这方圆几十里，不要说是一条狗，就是山上的一草一木，都是赵府的。你们家里里外外，也全都是赵家的。管家，这年头啊，还是多积点德，给自己啊留条后路。怎么，你也想造反？把狗绑走。你给绑，绑吧。你不绑，不绑我就剥了他。绑吧。哎哎，啊！哼，好小子，把他给我带走。管家，管家，少爷一定要这条狗，我叫旺仔调教好了，再给他送去，不行吗？啊？那好吧，你要跟我耍花招，小琴就莫想活命，你也得从这滚蛋。通知四乡路桥严加盘查。是。我就不相信一个小毛丫头能飞上天去。走。孩子们，这儿不能再待了，过几天我们就走。走上哪儿？上益阳。益阳那边出了个能人，叫方志敏。方志敏，听说啊，他是专打财主土豪的。爹，我们明天就走好吗？那怎么行呢？小琴被他们打成这样，赵家又在到处找他，等过几天风声松一点，我们再走啊。那赵家要是再来人呢？哎，玉峰山下不是有个狩猎的窝棚吗？那里没有人去，就让小琴呐到那儿去调养几天啊。大伯，就我一个人呢？放心吧，让旺仔带着赛虎和你一块儿去啊。赛虎啊，也给躲起来喽。不长寒冬长春。
你先尝尝，啊，真香！哎，赛虎，应该你先吃。吃吧，吃吧，别客气，吃吧。烤兔肉，再喝果子汤。嗯，神仙也没有我们快活。小琴，大伯，旺仔，爹，大伯，爹，爹，大伯，你快坐下。哎，给，爹，孩子们，你们过得不错嘛。大伯，我们可好玩了。哦，爹，我们什么时候去益阳？明天我到集上去探探风声。你们就在这儿等我啊。嗯，大伯，要是总这么好玩该多好啊。是啊，但愿有这么一天呢。啊，哎，爹，你到集上给赛虎买个铃铛吧。猎狗用不着这个。你就给买一个吧。那好吧，我们小琴呐也该打扮打扮喽啊。前阵子闹得挺凶的，说是丢了一个小丫头，这几天倒是没动静了。哎，一个小妹子说不定呢让野狼给拖走了，作孽哟。哎，走了。你好。走。买点什么？便宜啊。就买这个吧。好。哇塞哥，这能看见吗？能，只要爹在山嘴一露脸我就能看见。到了益阳，我就再也不怕赵玉堂了。嗯，等我们找到方志敏、伯伯，就领他们回来，抓赵百万，还有管家，统统枪毙。嗯，那赵玉堂呢？赵玉堂，他打昏多少次？不记得了。那好，就打他十个嘴巴子，再叫他伺候你。嗯，我有手有脚的，不用他伺候。嗯，那就再叫五个嘴巴子。嗯嗯。哎，旺仔哥，大伯怎么还不来啊？我们回去看看好吗？好吧。小琴，竹筏在呢，我爹回来了。
破贼哥。云丹，爹，爹，破贼哥，大白塔。把小琴和赛虎交出来，你就莫想出去。管家，把钥匙交给我。哼，看他旺仔再敢雷通。走。钥匙在赵玉堂身上。走，问问。快。走，别出声。
门怎么开了？赛虎，楚音大小，小琴，大伯，小琴，大伯，小琴，小琴，别哭啊，别哭，别哭啊，我们马上就走，快。管家，行了。竹筏在呢，木荒。赛虎，赛虎，回去看看。去，出去，出去，死狗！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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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！
快回来，在那边。往那边走，我帮他们引开。大伯，快呀！站住！啊！快住！赛虎，把我的烟袋拿来，把我的烟袋拿来。Thank you.
跑！老爷吩咐了，益阳那边闹起了暴动，穷鬼们个个人心思乱，为了杀一儆百，那两个小家伙还是按照赵家的家法办事，让他们死了也守住我家的山林。是，去把人提来。是，走。管家，我也跟你去。哎，深山老林的，你就别去了。不要去。乱世年头，让他早点见识见识赵家的家法也好。是。管家，赏给他们两颗黑枣算了。老爷说了，他们的小命不值一粒子弹。管家，走这么久了，怎么还不到啊？我累死了。我说不叫你来，你非要来。好了，快到了，走吧。怎么？你看，别怕，你们家能有这么大的家业，就是你爹信奉了一句话：无毒不丈夫，对穷鬼们半点不能手软。妈呀！别怪我们，这都是老爷的意思啊。过几天咽了气儿就好了。管家，会有人来救他们吗？放心吧，谁不回到这儿来？管家，捆结实没有？不是头一回了。跑了可是祸根啊！跑不了。
这条该死的狗又回来了，快快往回追！哎呦哎呦，快回来呀！哎呦哎呦，快起来！快，在这边，没劲儿，抓住你开枪！哎，狗要活的！谢你那儿去，快去。你们快点。少爷，快开枪，打死他！爹，你放心吧，我和小琴
一定要找到方志敏伯伯，替你报仇，替赛虎报仇。